你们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很高兴认识你们。我叫 Stella， 你也可以叫我六六。在这里，我会和你一起用最地道的方式学习中文。今天一开始，我有几个问题想问你们：这两张照片，你们觉得哪一张更好？第二个问题，一样的问题，这两张照片，你觉得哪一张更好？最后还有两张照片，你觉得哪一张更好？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答案，可能左边的更漂亮，也可能右边的更漂亮。这些不同，我们可以说是审美差异。审美差异，审美的意思是你对美、漂亮的感受，比如说你觉得这首歌很好听，这个人很漂亮，这里的风景很美，这都是你的审美差异，也就是不同。差异有可能大，也有可能小。比如我觉得黑色的衣服特别好看，但是我的朋友觉得黑色的衣服特别丑，这时候我们两个的审美差异比较大。但如果我还是觉得黑色的衣服非常好看，我的朋友觉得黑色的衣服一般般，不太丑，还可以，也不特别好看，这时候我们两个的审美差异比较小。不管怎样，我先来说一说我的选择吧。这两张照片中，我更喜欢这一张照片，因为这里的我更自然，是真实的我。这两张照片里，我更喜欢这一张，因为这里有我，有阳光，有沙滩，一切都很自然，一切也都很美好。这两张照片中，我更喜欢这一张，因为这一张照片不是真实的我，他的眼睛比我大，脸比我小，皮肤比我白。虽然可能看起来她更漂亮，但是她不是真实的我，所以我更喜欢这一张。现在我们再来一起看一看我不太喜欢的照片。这张照片是在我很小的时候拍摄的，那时候我差不多12岁，虽然只有12岁，但我已经非常喜欢用美颜了，因为几乎我的所有同学和朋友们都使用美颜。美颜的意思就是让脸变得好看，比如变，甚至让腿变得更长，让腰变得更细，让胸变得更大，让头发变得更多。是的，我也希望我的头发可以变多啊，因为经常睡觉睡得很晚，经常熬夜，所以头发越来越少了。不管怎样，美颜前、美颜后可能差异大，可能差异小，但是都改变了一些东西，可能改变了很多，可能改变了一点点。你们呢？你们喜欢用美颜吗？你们平时经常用美颜吗？如果你有中国朋友的话，你有没有发现他们的照片很多看起来都很完美，皮肤白白的，眼睛大大的，腿长长的，鼻子高高的。今天的视频我们一起来聊一聊为什么中国人这么喜欢用美颜。首先，我们来聊一聊审美标准，也就是 beauty standard。不同国家、不同城市、不同人群、不同性别、不同领域、不同性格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审美标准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说，人和人之间都或多或少有审美差异。但是相似的地方，比如我们都在中国，相似的年龄，比如我们都是年轻人，审美标准也会更加相似。在中国，大多数人都觉得皮肤白白的、身材瘦瘦的、眼睛大大的人很美，尤其是对女生来说，比如她
他。现在很多中国的明星也符合这一审美标准，在很多年之前，在中国的古代也是这一个审美标准。比如这是一位中国画家画的中国画，画里是中国古代的4大美女，也就是中国古代最漂亮的4个女人。我们可以看到她们的皮肤也都很白，身材也都很瘦。当然在中国对男生我们也有自己的审美标准，但是对女生的审美标准更加严格，也更加单一。虽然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改变自己的审美标准，越来越多的人认为皮肤黑黑的、身材胖胖的也很好看，但是大多数人仍然认为只有皮肤白白的、身材瘦瘦的、眼睛大大的人才好看。你们可以看到，虽然我的皮肤不是特别黑，但也不是特别白。现在可能你们看不出来，因为我的脸上有光线，而且也因为我已经比小的时候白很多了。这是我小时候的照片，没有美颜。是不是很黑？在我家，我已经是皮肤最黑的人了，所以我爸爸经常叫我黑姑娘，也就是黑皮肤的女孩。我记得我在上学的时候，包括幼儿园、小学、初中、高中，我都是班级里皮肤最黑的人，所以那时候我很自卑，我也觉得自己很丑，不好看，所以不敢和别人聊天，很害怕别人嘲笑自己。每次拍照的时候，想让自己看起来漂亮一点，所以我会用美颜，让我的皮肤更白，眼睛更大。很多女生也和我一样，因为自己不符合审美标准，所以觉得自己不好看，所以喜欢用美颜让自己看起来更好看。第2个原因是社交媒体，也就是 social media， 比如我们都知道的 Instagram、Facebook、WhatsApp、TikTok， 还有在中国我们经常用的微信、小红书、抖音、微博。如果我们打开这些软件，会看到很多网红，也就是 Internet influencer。我们看到他们的照片都非常好看，几乎完美，一切都很好看，而且当然他们也得到了很多的赞。很多人都喜欢他们的照片，所以我们觉得，如果我们想让别人喜欢我们，那我们的照片一定要好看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美颜，即使美颜不是真实的自己。而且在这些软件上，我们也会看到很多我们认识的人，可能是我们的同学，也可能是我们的朋友，他们的照片都很漂亮，因为他们都用了美颜。这时候我们可能会有一点嫉妒，可能吧。所以我们也要美颜，我们也要漂亮的照片。比如我现在打开我的微信，然后我现在打开我的 WeChat Moment， 这些都是我的朋友，然后我看到了特别好看的照片。哇，太好看了！哇，我去！我已经有点嫉妒了。如果我们经常看社交媒体的话，比如我们一天要看很多次手机，吃饭的时候要看手机，睡觉前要看手机，和朋友聊天的时候也在看手机，还有现在的你是不是也在看手机？我们可能会焦虑，可能平时我们不觉得自己不好看，但是如果我们开始焦虑，我们会想很多，我是不是眼睛有点小？我是不是鼻子有点大？我是不是有点胖？我是不是皮肤有点黑？这时候可能我们会选择使用美颜。第3个原因，我觉得是美颜太简单了。可能你们知道 Photoshop， 这是一个电脑软件，是一个很难的电脑软件。我不会用 Photoshop， 对我来说 Photoshop 太难了。但是现在如果我想用美颜，我完全不需要用 Photoshop， 我有很多的美颜软件可以用。
尤其在中国有非常多、超级多的美颜软件，比如这一个叫做轻颜相机，现在我尝试用它拍照。首先这一个是我的手机的相机，是 iPhone 的相机，所以这一个没有美颜。现在我们来试着用一下美颜。现在我打开轻颜相机，已经有美颜了。我们先试这一个，哇哦！再试一下这一个，不真实。再试一下这一个，再试一下最后一个，哇哦！你们觉得哪一个更好看呢？这一个叫美图秀秀，在中国很受欢迎。我现在也尝试用它拍一拍照。现在我打开我的美图秀秀拍照，就是已经有美颜了。我感觉我的脸太瘦了。现在我们尝试用其他的美颜，这一个，哇，太假了，太假了，太假了。再比如，哇哦！我现在在尝试让我的脸更瘦一点。哇哦！我现在在尝试让我的眼睛更大一点。因为美颜特别容易，也特别简单，我们几乎不用花费任何的时间就可以用美颜，所以越来越多的人开始用美颜，不太用 Photoshop。但是在生活中，我们可以说美颜，也可以说 P 图。P 图的意思就是 Photoshop。如果你想给一张照片美颜的话，你可以说我想美颜，我想美个颜，也可以说我想 P 图，我想 P 一下图，我想 P 个图，都可以。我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经常和舍友拍照片，一张照片里不是只有一个人，而是有很多人。像这样，拍完照片之后，我想马上把这张照片分享给我的家人和我的其他朋友们，比如我会在微信的 WeChat Moment 里分享我的照片。但是我现在要发微信朋友圈啦！等一下，我要先 P 一下图啊！那你 P 完图后，我也要 P 一下啊！还有我，你们两个人 P 完图后，我也要 P 一下。第四个原因，我觉得是我们对于美的定义不同。其实我们可以有很多方面的美，比如我们的衣服很美，我们的脸很美，我们的身材很美，我们的笑容很美，我们的善良很美，我们的耐心很美。美既可以是外在美，也就是我们可以用眼睛看到的美，也可以是内在美，也就是我们用眼睛看不到的美，但是我们可以用心感受的美。我们可以比较一下外在美和内在美。如果我们觉得外在美特别重要，我们可能会更经常的使用美颜，因为美颜让我们更漂亮，所以会有更多人喜欢自己。如果我们觉得内在美更重要，可能我们会更少的使用美颜，因为美颜只改变外在，但是不改变内在。我觉得我的朋友们都非常美，虽然我的朋友不多，但是他们都很善良，都很可爱，也都很认真努力。第五个原因，也是最后一个原因，我觉得是我们对完美的定义。你觉得什么是完美呢？你的身边有完美的人吗？你喜欢完美吗？你追求完美吗？你觉得完美难吗？对我来说，在工作的时候我追求完美，
在学习的时候，我追求完美；在旅行的时候，我也追求完美。但是慢慢的，我发现真正的完美太难了。因为即使我特别努力，我也还是会遇到一些问题，遇到一些挑战，遇到一些困难。但是如果我在开始的时候就非常害怕不完美，那我可能永远都不会开始。其实这也是我为什么开始做 YouTube 频道，因为我知道即使不完美，我也想接受自己的不完美，慢慢的让自己越来越好。谢谢你们的支持，也谢谢你们的建议，让我的频道越来越好。对于我们的外在也是一样，每一个人都不是完美的，每一个人都是不完美的，我也是不完美的。虽然美颜可能会让我看起来很完美，但那不是真正的我。因为我不是一个专家，所以我今天说的内容可能对，也可能不对，可能有道理，也可能没有道理。我也想听一听你们的想法。你们知道美颜吗？你们使用过美颜吗？你们知道哪些美颜软件？你们喜欢使用美颜吗？你们的中国朋友经常使用美颜吗？你觉得中国人这么喜欢使用美颜，还有什么原因？欢迎你在评论区里告诉我。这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希望你通过今天的视频学到了更多有用的词汇和表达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你可以给我一个 like， 或者订阅我的频道，这对于我来说也很重要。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